第一章我们介绍的直线运动。好，我们讲这个运动，大家都知道什么叫运动，但是你能不能把运动的这个定义啊，把它讲清楚？我们现在要讲直线运动，这个运动到底是什么，指的是什么？以后你们会遇到很多这种物理的名词，你一定要把它的定义都弄清楚哈，不可以这个马马虎虎的学。定义都弄得很清楚，就是说你能够用最简洁的话把这个定义说出来，用你自己的话说，不是用背的哈。好，什么叫运动呢？我们现在就举例来说啊，我们先看什么叫做静止啊，静止就是这个东西不动啊。我们是讲一个物体它的状态，它有静止状态，也有所谓的运动状态。什么叫做静止状态呢？比如说你看到你门口，你家门口假如说有种一棵树或者是一根电线杆，那你每一天每一个时刻去看这棵树跟看这个电线杆的时候啊，它都在同一个位置，对不对？它的位置不会因为时间而改变，这个叫做这个物体处于静止状态啊。所以位置就是说物体的位置不随时间改变的时候，我们称这个物体是在静止状态。好，什么叫运动呢？那就是比如说你站在门口看这个马路上看这个汽车，在路上跑的车子，它的位置是不是每一秒都在改变呢？行人的位置也在改变呢。好，那么这个车子跟行人它的运动状态我们就称为运动状态。那就是说这个物体它的位置会随时间改变的，我们就称它叫做运动状态。好，那现在我们就看啊，当然运动就是指位置随时间改变啊，那这个状态啊。好，那么运动呢，我们首先就是看直线运动。什么叫直线运动啊？就是这个物体运动的时候，它的轨迹始终在同一条直线上面啊。直线运动又称为叫做一维运动 one dimensional motion， 运动的范围局限于直线上面啊，就在一条直线上运动，那么我们就称它叫做直线运动啊。好，再来，现在要谈这个观察这个物体的运动呢。你说它的位置改变或者位置不变，它位置在哪里？位置在哪里？我问你，你看到那个电线杆，它位置在哪里？你说在我家门口啊，右边呢？啊，你总要讲一个地方，让人家都知道了嘛，对不对？啊，以那个作为参考，你才知道，比如说你这个门口在哪里，啊，电线杆在什么位置啊，你就知道了。那我们就要知道位置的话，我们一定要有一个坐标轴。坐标轴，好，这个坐标轴呢，像这个水平的轴，我们一般称它叫做 X 轴啊，一条水平的。那么这个轴上面有一个点，我们称它叫做原点。原点就是做参考用的。比如说我有一个物体啊，
在圆点的右方三公尺的地方，那你就知道是在这里，对不对？或者是说它在圆点的左方三公尺的地方啊，就是指的这一点啊，所以这个圆点是做参考用的啊。那么这个物体是沿着这个轴在运动，还有一种就是说垂直运动的时候啊，轴就是画向上，比如说我们自由落体的运动啊，那也是我们有一个圆点作为参考啊，然后这个每一个刻度啊，它的单位就是用米做公尺作为单位啊，我们要有个坐标轴，直线运动的坐标就只有坐标轴而已。好，那么有了坐标轴以后呢，你知道它这个，比如说我刚刚说过，一个物体在圆点的右方三公尺或者左方三公尺，那这就有方向性啊，对不对？有方向。好，那么这个方向呢，我们现在就是一维运动，一维运动的方向啊，我们就用正负号来表示。比如说我说这个物体在圆点的右方三公尺，那就是它的位置，你就可以写成正三公尺，正三公尺，正就表示是圆点的啊，右方就是朝 X 轴的，就是右方就是 X 轴的正方向啊。那么这个是左方呢啊，就是负的，用负号表示啊，所以正负号就是用这方向啊，方向一维运动的方向就用正负号来表示。如果是垂直轴呢啊，它的正方向是向上，负方向呢是向下啊，这个要记住啊。我们很多物理观念呢就是像这样的规定，我们一次把所有规定都告诉你，你一定记不住。所有物理的概念多得不得了，但是都是靠我们一点一滴的慢慢的累积起来，所以你现在就要累积这个概念，你不要这个漫不经心啊，觉得这个不重要，偶尔这个翘课，这个没听到觉得没关系，你少了一环，你的概念就不清楚啊。好，我们现在再看，它不是在运动吗？运动就是说它的位置随时间改变。你看汽车也在运动，人也在运动，它的位置都随时间改变。那哪一个跑得比较快啊？哪一个跑得比较慢呢？哪一个同一个时间，哪一个走的位置改变的比较大啊？哪一个位置改变的比较小？那我们这里就有另外一个物理量，我们称它叫做位移，叫做 displacement， 位移。位移就是指两个时刻啊 ，T1它在 X1， 我们讲啊，这是我们的坐标系坐标轴。比如说一个物体在 T1 这一个时刻，它在 X1 的位置， T2 这个时刻呢，它的位置在 X2。 那么在 T1 跟 T2 之间呢，到底它是怎么移动的呢？那我们不管，它可能从这里走过来啊，T1 一直走到 T2 就到这里，或者是说他走到这里又回头再走过来又回头，走向前走三步退后两步啊，最后到了 T2 的时候在这里。那么他的位移呢，仍然全部都是从 T2 所在的位置 X2 减掉 X1， 就是这一段叫做 Delta X、okay?啊，那这个就是 T1 它在这里了， T2 呢
它是朝负方向运动啊，然后 T2 到 X2 在这里啊，好，就说在 T1 与 T2 两个时刻之间，指点的位置改变，位置的改变称为指点的位移。好，位置的改变，我们现在用数学的语言，这个 delta 就是改变的意思， x 是位置啊，所以这个就是位置的改变。哎，这是数学的语言哈， delta x 它就是位置的改变，位置的改变就是等于 T2 时刻的位置减掉 T1 时刻的位置啊，这就是位移。嘿，那你它当中 T1 跟 T2 当中它怎么走我们都不管，我只知道你 T1 在这里，然后 T2 就到这里，那么它的 delta x 就是 x2 减 x1 啊， T1 你在这个位置， T2 的时刻在这个位置当中，不管你怎么走啊，这两个时刻当中的位置改变就是 delta x 啊，这叫做位移。 OK， 好，位移的方向始终是从 x1 指向 x2， 就是 t2 的起初这个时刻的位置指向后来这个时刻的位置。像这个，如果 x2 比 x1 大，像这个 x2 比 x1 要大，那这个 x2 减 x1 就是正，对不对？那 delta x 呢就是正值，正值就表示它的位移是朝 x 的正方向移动啊。像这个啊， x2 比 x1 要小，因为这一段长是 x2，这一段长是 x1， 那 x2 减掉 x1 那就是负的负值，所以负 delta x 就表示这个物体的位移啊是朝 x 轴的负方向啊，记住啊，这个方向跟这个位移的定义啊，记住。像这个是数学式子啊，这个是用话来讲的，那你现在要把这话来讲的这个概念呢、啊，你要把这个完全了解以后，这句话能够用你自己的话把它讲出来，不要去背哈。这 T1 与 T2 二十个之间指点的位置改变称为指点的位移啊，你要很准确啊，要很精确才可以啊，要非常非常的精确，你不可以这个马马虎虎啊，问你是位移是什么你知道可是讲不出来，讲的人家听了半天听不懂啊，那不行，那个你一定要很精确的知道啊。好，有了位移以后呢，我们刚刚说有的物体它运动的快，就是物体运动的慢，那这个到底跟什么有关系呢？啊，那我们现在就看一个名词哈，物理名词叫做平均速度 （average velocity） 啊，或者另外有一个叫做 average speed 啊，平均速率。好，什么叫做平均速度呢？那我们看这个。啊，意思就是说啊，像我们刚刚讲的，你 T1 的时刻T1 的时刻它在 X1， T2 的时刻在 X2， 那么 X2 减 X1 就是它位置的改变， T2 减 T1 就是时间的改变啊，那就是单位时间，每单位时间位置的改变就叫做平均速度，就是我一秒钟单位时间就是一秒了，我一秒钟我的位移是多大，
一秒钟位移越大的，当然它的速度就越大啊，这叫平均速度啊。平均速度呢啊，就是 T1 跟 T2 这个之间啊，它就是用这个 X2 减 X1 被 T2 减 T1 来除，但是呢它在 T1 跟 T2 时这两个时刻之间呢，其实它会有快有慢，有快有慢，但是我们是平均来讲，我们不管你这个啊，比如说你第一秒跟第十秒之间的平均速度，那你也许在第二秒跟第三秒之间速度快一点，平均速度快一点，第四秒跟第五秒又慢一点，但是我们是第一秒到第十秒的平均速度啊，所以平均速度的大小啊，你一定要知道这个平均的速度是在哪两个时刻当中的平均速度。比如说一个物体，等加速运动物体，它速度越来越快，越来越快，那么它第一秒跟第十秒之间的平均速度跟第十秒到二十秒之间的平均速度哪一个快啊？是不是后面的比较快，对不对？后面的平均速度比较大，对不对啊？所以要看看，你一定要注意平均值的话，要注意它是哪两段啊时刻之间的平均值啊。好，那么我们一维运动图我们刚刚前面都画了啊，那现在我们就是看这个图，就是位置跟时间的这个图形。比如说 T1 秒的时候，这个物体的位置在 X1， 好，那我们就这个焦点啊，就是 P1 点啊。 T2 时刻呢，它其实是从 X1 到 X2 了啊，到 X2， 那它在 P2 点。那这个图形呢，就这一条曲线 XT， 就是这个指点它的位置跟时间的关系，位置跟时间的关系。因为你看这个一维的空间，一维的图啊，它只是前进又退后，前进又退后，或者是越跑越快，都在一条直线上面啊，你看不出，看不准啊。这个就是啊，它的位置跟时间的关系。那根据我们这个平均速度的定义呢，它是 x2 减 x1， 就是 p2 点啊，这个高度叫做 x1 的 delta x， 然后这个呢 t2 减 t1 叫做 delta t。 好，那么我们现在就是说这条斜率啊，这个斜率就这条线啊， delta x over delta t 就是斜率啊，就是斜率，对不对？好，那么这个斜率呢，就是这条弦的斜率，就是代表平均速度啊，就是代表平均速度啊。好，那么我们看什么叫做平均速率呢？平均速率就是说，它比如说我们刚刚讲 T1 它在 X1， T2 在 X2， 它在当中的时候，它会前进又后退，前进又后退，前进又后退。其实它真正走的这个路径长啊，比 X2 减 X1 要大哎，比这个要大，实际上走的路径长啊，然后被这个 delta t 来除，这个叫做速率啊，叫做速率 ，OK， 好，单位都是 meter per second。好，那么这个平均速率啊，就是两个时刻当中它平均的啊位置的改变。那现在我们看什么叫瞬时速度呢？瞬时速度就是说一部车子在跑的时候，你看它一眼，你觉得它的速度是多大？那个就是它的瞬时速度，啊，瞬时速度。比如说，
啊，我们平均速度是 delta x 被 delta t 来除，是这一条弦的斜率啊。但是所谓的瞬时速度呢，就是看这个物体的瞬时啊，那就是 T2 无限的接近于 T1 的时候，当它的时间呢无限接近于 T1 的时候，无限接近就是说，我看这个车子走十秒钟它总共走了多远啊，它的位移是多少，位移是多少，然后这个比值就叫做平均速度。好，我现在把这个时间缩短，我第一秒到第五秒之间的平均速度啊，那这个时候呢，这个就这个 T2 就越来越接近这个了， T2 接近这个 X1 就在这里了，对不对？ X1 在这里。好，我把时间再缩短的话呢，那 X2 就缩短到这里了。好，我 T2 无限的接近于 T1， 那么 T2 就无限的接近于 X1。 这个时候啊，这一条弦呢、当这两点无限的接近的时候呢，就说这个越来越短啊，这个也越来越短，那这一条弦就慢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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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靠近了这一条，就接近于它的切线啊，切线。那因此啊，我们说瞬时速度就是切线的啊，这就在比如说我们讲 X1 这一点的瞬时速度，就是这条曲线在 P1 这一点它的切线的斜率啊，切线的斜率 OK 啊。好，现在我们用话语是这么讲，无限的接近，那么在数学的语言就是这么讲啊， delta x over delta t 这个原来是什么？平均速度。好，当 delta t approaches zero take limit 就是表示啊 delta t 无限的接近于零，这一段长度无限的接近于零，当然这个无限接近于零的话呢， delta x 也无限接近于零，其实这里可以加一个 delta x 也无限的接近于零，但是我们这样写太麻烦了，我们就写一个就好了啊。好， limit delta t approaches zero 这个非常有意思啊，这个概念你们一定要清楚啊，无限的接近，比如说 X2 无限的接近于 X1， 这是就是 X delta X approaches zero， 但是它就不是零啊，它是无限的接近于零，但是它绝对不是零，它就不是零啊。但事实上它你已经分不出来了，比如说我X2 跟 X1 是这么长，这个算不算 delta X 啊？ X2 减 delta X1 啊，算不算 delta X 啊？算不算 limit delta X approaches zero 啊？算不算？不算，太大了。如果我把这个分成一万分之一万份啊，那么它只是一万分之一啊， X2 到 X1 是这个长度的一万分之一，这个时候算不算 delta x approaches zero 啊？算不算？我眼睛都分不出来了，应该算了吧？还是不算？它比这个还是大的多了，比 delta x approaches zero 还大的很多。如果我把它分成一百万份的话，它是这个 x2 减 x1啊，是这个 delta x 是这个长度的百万分之一，那算不算 limit delta x approaches zero 啊？算不算？
还是不算。那么小，我显微镜都看不出来了，那还不算呢？啊，就是不算。那到底什么叫做 limit delta x approaches zero？ 就是说，两点的距离啊，小的不得了。我们国语就是说小的不得了。什么叫做这个距离小的不得了啊？你能不能用一句话讲出来啊？就是说，不论你说它有多小，反正它比你说的就更小。这就是 delta x approaches zero， 这个概念很重要哈。所以事实上这个就是一个点了，对不对？几乎就是一个点，对不对？我们肉眼看出来就是一个点，但是它数学的意思并不是一个点，但我们看起来就是一个点哈。我们现在先推广，假如我们有一个面积数，就是这个叫做 element 哈， delta 有时候称为这个啊，小无限小的话叫做 element， 有一个小面积叫做 delta a。如果 delta a approaches zero， limit delta a approaches zero， 就是这个面积啊，小小小小的不得了，几乎趋于零，但它又不是零，那就是你说它有多小，反正它比你说的就是更小。这个时候，这个面积像什么东西啊？像一个点，对不对？是不是像一个点呢？还看不出来。还看不看得出来它有一个面呢、啊？眼睛看不出来了。同样的道理，如果一个 delta v 体积的话，如果体积也是无限小啊，是小的不得了。delta limit delta v approaches zero， 那我们就说这个 delta v 啊，啊这个 v 啊，这个 delta v 啊。就小得不得了，那这个时候这个体积就趋近于一个什么东西啊，也是一个点，对不对？也差不多一个点了，因为你看不出来了，你看不出来这个体积的这个角落跟那个角落，你分不出来了哈。好，这个概念因为关系到以后我们很多很多物理概念，所以我在这个地方啊跟各位交代一下哈。好，瞬时速度的定义，瞬时速度我们又称它叫做速度，就是指点位置的时间变化率。好，当我们把这个符号把它改变成这个符号，本来是 delta x over delta t 是平均速度，那我们 take limit 以后呢，就写成 dx over dtdx over dt 就是代表这个啊。那 dx over dt 呢，那各位也学过一点微积分呢，就是 x 跟 t 的这条曲线上面任意一点的斜率叫做 dx over dt 啊，这是代表啊，如果这个 x 在 p1 这一点的话，就是这一点的斜率啊，斜率。那这个dx over dt 我们就称它叫做位置的时间变化率，位置的时间变化率啊 ，dx over dt。好，瞬时速度又叫做速率，啊，又叫做速度哈。好，瞬时速率呢？瞬时速率就是说，它走过的路径长啊。被时间来除的时候，如果这个时间趋于零，那么它的路径长也趋于零啊，对不对？也无限的趋于零啊。那这个比值就叫做瞬时速率。这个时候的，在这个 limit delta t approaches zero 之下 ，delta x over delta t。跟 delta s over delta t 就是路径长被 delta t 来除，这个大小是一样的，大小你再也看不出来它往前走一步，往前走三步，往后退两步，你看不出来了，因为它时间那么短，距离是那么小啊，
不可能让你跨三步，然后退后两步啊。所以瞬时速率我们又称为速率，其实速率呢就是瞬时速度的大小，就是瞬时速度的大小。瞬时速度是跟位跟方向有关呐、啊，速率是跟方向没有关系的，它只是路径的长短啊而已。哎，好，那这个 S 就是啊平均速率 ，take limit 啊 limit delta t approaches zero 啊。好，速率呢就等于瞬时速度的大小。好，那么我们现在知道什么叫瞬时速度了。瞬时速度就叫做速度，那这是关系到一个物体跑得快，移动的快或者是移动的慢。好，再来我们看，有的物体啊，它越来越快，有的物体移动呢越来越慢，有的物体呢移动的速率啊都保持一个定值，所以这个都不一样啊。那我们就有啊所谓的加速的关系啊，加速度。我们先看一看这个例题好了。某一个指点在 X 轴上移动的位置跟时间的关系是这个函数 XT 等于这个函数，事中 X 是以公尺为单位， T 是以秒为单位。现在我们要问这个物体指点第一秒跟第五秒间的平均速度是多少啊？第五秒的瞬时速度是多少？好，那我们现在怎么办呢？我们要解的是平均速度跟瞬时速度。那你就记，就想一下我平均速度的定义是什么， delta x over delta t， 对不对？好，那你就把这两个先求出来啊。平均速度我们用这个定义，这个定义先出来啊。好， delta x 就是这个时刻时间是第五秒的时候，你把这个 t 用五带进去算出来啊，跟这个减掉 t 用一秒的时候带进去啊，这两个减一减，那这个 delta t 就是五秒减一秒了啊。好，你把这个算出来就是 1.3 米，这个算出来是这个算出来啊是 14.9 米，然后减一减的话呢，除一除就是负的 3.4 个 meter per second。 那我问你平均速度大小是什么，平均速度大小跟方向是什么，大小是什么，大小是这个 3.4， 对不对？负号表是什么意思？它往哪里走啊？往 x 轴的负方向走，对不对？啊，你这个正负号要有意义哈，你要想到它的物理意义。负号代表什么意思？就是方向。这个时候大小，速度的大小是 3.4 公尺，每秒 3.4 公尺。方向是朝 x 的负方向，哎，所以最后你要把这个啊，它的物理意义就是这个。OK， 好，再来我们看瞬时速度。瞬时速度我们用的是这个定义，你就把 dx 对，把 x 对 t 做微分，会不会微分啊？微分怎么微啊？常数微分就是零。这个微分呢就是 9.2 啊 T 就没有 9.2， 然后这个呢就是2要乘 4.1， 然后还有个 T 啊 T 还在，那就是 4.2T 啊，这就是啊一般的式子啊，它的速度跟时间的关系。好，第五秒的瞬时速度呢，你就把这个时间用5带进去，就是这个。好，它的物理意义是什么？
速度的大小是 11.8 每秒公尺啊，方向是朝 x 的负方向， x 轴的负方向， OK 啊，这个物理意义你一定要考虑到。